今天我们节目的主题呢和肺癌有关。有这么一个症状啊，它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呢，可能很多人都会有，但是可能很多人都会忽略。但是呢，它却与肺癌有直接的关系。到底是什么情况呢？我们一起跟随小片看一下。55岁的刘先生咳嗽已经快半年了。一开始他认为是普通感冒而已，但咳嗽许久不见好转，反而越发严重，甚至开始痰中带有血丝。这下刘先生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赶忙前往蚌埠医学院第一附属医院的呼吸门诊检查。经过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李伟主任检查后，发现情况不太好。究竟是什么情况？让我们跟随李主任的介绍，走进今天的健康大问诊。李伟，蚌埠医学院第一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主任医师，安徽省呼吸系统疾病肿瘤临床医学研究中心主任，主要擅长肺癌的早期诊断和精准治疗，擅长气管镜肺泡灌洗、电磁导航和经皮肺穿刺等介入诊断技术。李主任你好。主持人好，大家好。刚刚所说的这个小片里面啊，说这种症状呢，可能很多人都会出现，但是又容易被忽视，是不是就说的是咳嗽啊？是的，慢性咳嗽呢是肺癌最常见的，也是被容易忽略的症状之一。很多人是不是就不怎么重视哈？是的，很多人对咳嗽呢都不以为然啊，觉得就是感冒引起来的症状。实际上呢，咳嗽确实不能掉以轻心。而且许多中老年人有慢性咳嗽的习惯，都认为呢我就是气管炎小毛病。就像我们前面说的这个病例，患者一开始呢只是一咳嗽2声，而且也没有发现其他的什么问题，所以呢一直就不是太在意。没想到呢最后体检，他发现了肺癌，是个非常严重的疾病。是，就没有想到我们长期忽视啊，最后有这么严重的一个后果。那我们刚刚小片当中说到的这位患者后来检查的情况到底是什么样的呢？大家请看大屏幕。这个患者经过检查以后啊，患者的实际上的这个肿瘤啊，已经长达10厘米，10厘米，已经压迫了左主支气管。那么它这个肿瘤的形状啊，就非常像我手里的这个芒果啊，有一些观众朋友啊，熟悉肺癌的呢，也知道有的时候也像马铃薯一样啊，这种不规则的形状啊。这个病人呢，他肿瘤长得已经比较大了。这么大了吗？是的，10厘米。那长期这个咳嗽不止，就有可能会造成这样一个严重的后果。确实啊，就是很多人生活当中，哎呀，这感冒了一不小心可能也会咳嗽啊，这是我们普通的咳嗽。那个肺癌的咳嗽和我们普通的咳嗽肯定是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吧？是的，很多人都知道，肺癌实际上在最早的症状呢，可能就是以咳嗽为戳发症状。但是呢，多数人可能不知道，肺癌的这种咳嗽和我们平时在感冒、支气管炎或者是肺炎的咳嗽呢有所区别。肺癌导致的咳嗽呢，会出现一些它特有的特点，所以呢，观众朋友们要学会区分。好，那究竟肺癌的咳嗽有哪些特点呢？我们要结合道具一起来看一下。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肺癌的咳嗽有哪些特点？来，李主任，第一个我们看一下，刺激性干咳，痰中带血，这怎么说呢？这种刺激性的咳嗽，常常呢见于在肺癌的早期的症状。这种咳嗽呢，就是一种咳嗽不利索的这种感觉。当然呢，也会有少许的白痰啊。如果合并了感染以后呢，它也会出现黄脓痰。但是如果出现了痰中的带血啊，主要血丝痰或者是卡血，那就要引起高度的重视了。就痰中带血已经是比较严重的一个情况了。好，我们再来看一看第二个。这种呢，在肺癌中的咳嗽呢也比较常见。具体来说呢，就是经过我们的正规的抗炎的治疗以后，长达2周，患者呢仍然症状没有明显的缓解。像出现这种情况啊，我们的观众朋友们就要特别注意了，要到医院呢去做一些肺癌相关的检查。所以说，咳嗽
别看它是一件小事儿，但是如果说没有原因的反复咳嗽，就要引起大家的高度警惕了。如果说出现了我们今天讲到的这些情况，那很有可能就是一个肺癌的一个信号。那当然了，这个肺癌的症状不仅仅是咳嗽这一个嘛，还会有哪些症状呢？我们要请我们主任给我们介绍一下。好，刚刚说到的是咳嗽啊，那个肺癌的咳嗽呢是有它的特点的，但是肺癌肯定不止咳嗽这一个症状啊，我们身体还有哪些症状要引起大家的重视呢？主要是第一个症状呢就是胸痛，实际上这个症状呢占这个患者的1半以上这个比例，特别是呢一些周围性的肺癌。它常常容易侵犯胸膜，所以呢，胸痛可能是首发的症状啊，甚至没有咳嗽的时候就有胸痛，这个胸痛的部位呢，相对呢比较恒定，早期呢是间歇性的，它不是持续性的，那么在体位改变或者是咳嗽以及深呼吸的时候，有可能会加重。这是第一个胸痛。第二个症状呢就是卡血，那么得了肺癌呢，一般呢会出现不同程度的这个咳血的现象。通常的这种表现呢，主要是一个间断的、反复性的或者是少量的这种卡血。大卡血呢也有见到，但是相对来说比例比较低。那么为什么会卡血呢？因为是肿瘤它直接侵犯了气道周围的这种血管。另外呢，肺癌呢大家知道它本身就是一个血管丰富的一个组织所以呢，病人呢在早期会出现不同程度的卡血。这是第二个卡血。第三个呢就是声音嘶哑声音嘶哑在肺癌中呢也占到了5%，大概20%的患者会出现。但是我认为呢，这个声音嘶哑也是最常被患者所忽视的一个症状。声音嘶哑，对，很多声音嘶哑的患者可能第一就诊的不是到我们呼吸科，对，他会去看嗓子，所以呢，他会去到耳鼻咽喉五官科去看。有经验的五官科大夫呢，他做了喉镜以后就发现呢，左侧的声带是固定的。这个时候呢，他首先建议他到我们呼吸科来就诊。那么这个声音嘶哑到底是什么原因引起来的？它和肺癌有什么样的关系呢？主要还是肿瘤本身压迫了左侧的喉返神经所以造成我们声带的麻痹，引起了患者的声音嘶哑。因此呢，往往呢，因为最常容易受累的是左侧的喉返神经，所以左侧的肺癌常常容易并发声音嘶哑。对，它嘶哑是因为它那个声带被压迫不振动了，是吧？神经被压迫了。对，所以关闭的时候会有问题，所以病人表现的一个声音嘶哑。是，很多患者以为是感冒。对。好，那以上呢就是我们吕主任给大家介绍的关于我们肺癌一些症状表现。如果有上述一些症状的呢，赶紧去医院进行检查。我们根据国家癌症中心的统计目前呢，我国的这个肺癌的发病人数和死亡人数还是非常非常多的连续10年位居恶性肿瘤之首，并且可怕在于它很多人发现就已经是晚期了，早期诊断很困难。对，80%的患者发现的时候就已经是晚期了。所以想问一下我们现场的观众你们知不知道生活当中哪些危险因素和肺癌有关？有没有人知道？生活当中有吸烟吧，就我家里面就有，爸爸就吸烟，然后平时可能家里面的油烟应该也能导致就是可能呼吸不太好，可能有呼吸道这些疾病。吸烟还有油烟是吧？你觉得都会有可能跟这个有关系是的。的确提到肺癌呢，我们首先想到的就是那些长期吸烟的人吸烟是肺癌的头号危险因素。那除了吸烟之外，还有哪些因素会导致肺癌呢？目前来说呢，肺癌的发病的主要因素里面，吸烟是比较肯定的。不论是一手烟还是二手烟，这个是一个公论。但是呢，除了吸烟之外呢，还有一些外界的有害的因素会导致肺癌发生增多。比如说粉尘，比如说汽车的尾气、空气的污染，还有一些呢慢性的气道的炎症性的疾病以及呢我们现在比较多的肺的纤维化，这些呢常常都会引起肺癌的比例升高。当然，肿瘤是一个遗传性的疾病，所以在肺癌中呢，我们也看到家族的遗传因素呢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那我想问一下李主任，我们有什么样的检查手段能够在
较早的时间能够发现肺癌呢？现在最主要的还是要定期进行一个全身的体检。体检啊，尤其是对于高危的人群，低剂量的 CT 的筛查，现在认为呢能够降低肺癌的死亡率。啊，这个 CT 啊，就像我们说这个切西瓜一样，一层一层的切，这叫断层扫描啊。通常呢切得越薄啊，小病灶呢我们就容易发现啊，看得比较清楚。那我们认为呢，在体检中呢，32排的这种螺旋 CT 进行一个肺癌筛查呢，一般来讲呢，啊小病灶啊，包括1厘米、8毫米的这些病灶，我们都会发现。扫描的范围一般来说呢，整个肺部从肺尖一直扫到肋膈角的尖端水平，就整个的肺部、胸腔呢扫一遍。那么当然，我们在完成 CT 的扫描以后，如果发现了小的结节、病灶，我们要根据具体的情况来判断，并不是所有的结节它都是肺癌，我们要看这个结节的大小，看它的形状，看它的边界，啊，看它的有没有一些血管等等。所以如果发现了有一些有意义的高危因素的这种结节，那还是建议啊我们的观众朋友们呢要到专科医院去做进一步的肺癌的检查。您刚刚说建议大家定期做这个体检啊，做这个检查，但是也有人担心啊，做这个 CT 的检查，那可能会对身体不太好，所以一般您建议什么样的人去做，什么样的频次去做比较合适呢？肺癌的发生呢，它存在着一定的高危人群中，它往往发生的概率要比普通的人群要高，所以呢，建议以下的这些人群呢，要进行定期的体检，尤其是低剂量的肺部 CT 的检查。好，哪些？首先就是长期吸烟者。哦。所以这里头我们提到了这个吸烟，吸烟的量啊，长期吸烟者。我想问一下在座的听众朋友们，啊，大家知道这个吸烟指数的这个概念吗？吸烟指数，来，我们这位观众，不知道，是每天的吸烟的支数乘以它的烟龄。每天吸烟的烟数乘以它的烟龄，对吗？回答的还是很正确的。那么我们现在国际上都通常采用吸烟指数来进行一个定量，判断他是不是一个长期大量吸烟者。一般呢就是以每天吸烟的支数乘以他吸烟的年数啊，这就是我们讲的吸烟指数啊。如果一个人一天是1包烟，1包烟就是20支，乘以吸了20年，那么他的吸烟指数就是400年支。这个呢就认定呢他是一个长期吸烟的人群。长期吸烟的烟民呢，我们建议他呢每年呢至少要做1次肺部 CT 的检查啊。这是第一类人群，长期吸烟的人群。还有什么人群呢？如果长时间在一些危险的工种或者是污染的地区工作和生活的人群，如在矿场、在石棉矿所在地和接触了这个柴油和废气这些职业的工人的话，我们建议呢这些人群呢也一定要做每年1次的 CT 的筛查。是因为他们生活工作都在一个特殊的环境中哈。好，还有呢？还有呢，我们就说为什么现在肺癌发病率这么高，和我们中国社会的老龄化的增加是有关的。有专家预测说，中国未来的5到10年啊，它的这个肺癌的发病人数还增加，就是因为老龄化社会的发展。所以呢，年龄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预测肺癌的高危因素的一个指标。所以我们建议啊，年龄大于50岁以上的人群呢，每年要做1次 CT 的筛查。50岁以上每年做一次。这些都是高危人群啊。所以呢，我们也提醒大家，因为毕竟呢，我们说肺癌是目前我国的第1大癌症，而且它的人数还在不断的增加，一定要早查、早筛、早预防。那么在生活当中，我们有没有哪些措施能够预防肺癌呢？肺癌呢，确确实实是一个可预防的癌症。因为肺癌的发生，现在大家的共识是，它与不健康的生活方式是密切相关的。而且是各种癌症中呢，病因比较明确的啊，和生活方式有关的一个病。因此呢，我们可以说呢，肺癌可防可治。我们要知道这些不良的生活方式，应当在生活中呢予以避免。预防是不是就应该从呼吸开始？因为我们说这个肺嘛，我们都是呼吸直接进入肺部的这个气体，是吧？这是不是就直接呼吸会影响到肺部的健康？的确，
我们的这个肺部是和外界的大气是相通的一个器官。它很特殊，它每天接触了大量的气体，接触了大量的空气中的有害的颗粒。当然我们的这个呼吸道它有一个正常的防御功能。那么随着一些高危的人群的增多老龄化的发生以后，它气道的防御能力下降以后，那么我们肺癌的发生就会增加。我们生活当中有哪些气就我们呼吸进去的气是和我们的这个肺癌有关系的呢？接下来我们也通过道具来为大家介绍。好，刚刚说了生活当中有很多的气，我们吸进去可能都有害哈。我们一一来说，这4个气分别是什么呢？来，我们请李主任给我们揭晓。第一个是吸烟产生的烟气我们一直说吸烟对肺不好，到底什么原因呢？已经被证明呢和肺癌的关系最密切。那么有一些女性群体近年来呢，肺癌的发病率增高，她们都常常会到我的门诊来说，我没吸烟，我为什么会得肺癌呢？实际上呢，这就是2手烟，甚至是3手烟的危害。2手烟你是被动的吸烟，但是大家忽视的还有3手烟。3手烟。对，有些同志说，我吸烟，我回家从不吸烟，但他身上呢带有在吸烟的时候有很多有害的烟尘，那么带到了家里以后呢，同样对家里的人呢还是产生了3手烟的这种危害。所以我们要减少吸烟，而且要避免2手烟。是的，这个烟草里面呢，因为有大量的20多种有害的成分，包括我们熟悉的焦油和尼古丁，这些呢容易刺激我们的气道，诱发肺癌等一系列的疾病。那么对男性来说呢，我们一定要尽早戒烟。对于我们的不吸烟的观众朋友们呢，应该要避免吸入2手烟和3手烟要保护好我们的气道，保护好我们的肺。好，这是第一种气我们接下来看第2种气。第2种，厨房的油烟气。为什么这个油烟气对我们肺部有害呢？无论我们的女性还是男性，那么在厨房烹饪做饭的时候呢，我们的呼吸道就是容易受到油烟排放的影响，很容易在这个做饭的过程中呢吸入大量的油烟。那么有一些居民的家里呢，它是开放式的厨房，那么更容易的让油烟呢扩散在整间的屋子里。所以呢，建议大家呢在烹饪煮饭，如果产生大量的油烟，一定要保持我们的抽油烟机的是处于一个开放的状态，而且呢，在我们完成这个烹饪以后也不要立即的去关闭我们的油烟机让它在持续的工作一段时间以后，把室内的这种有污染的烟气给它排尽。同时呢，煮饭的时候要把这个桌面、台面一些有害的烟尘呢，要把它擦干净。好，这是我们第2种气厨房里的油烟气要引起大家的重视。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看第3个，室外污染空气。空气污染呢，的确是导致肺癌一种外在的不良因素也是最近10年呢我们特别关注的一个导致肺癌的因素。不能说呢它一定会导致肺癌，但是呢确实造成了我们现在肺癌激增的一种态势。城市中呢有很多的汽车的尾气、工业的废气，都含有多种的致癌的物质。那么这些物质呢，对我们的肺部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刺激和损伤它也是导致包括肺癌在内的很多肿瘤高发的一个罪魁祸首。这些有害的气体，它会在空气中形成有害的一种悬浮的颗粒，顺着我们的呼吸道的吸入以后呢，到达了我们的支气管，到达了我们的肺部，长此以往以后呢，引起了一个慢性的损伤最后会导致慢性的炎症，进而导致呢肺癌的发生。所以说这个空气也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大家也是近年来非常关注这个 PM2.5，也希望呢我们这个周围的我们生活的环境也要越来越好好，这个是第3种气，我们接下来还看一下还有最后一个气是什么呢？性格上爱生气，这气就不是我们吸进去的气了这是情绪了。为什么生气也会对肺产生影响呢？我们在医学上通常说呢，这个病人他有一种癌症的性格。癌症和性格是密切相关的，主要表现呢，实际上就是我们讲的爱生气。
也是我们经常说的气不顺。为什么？对，气不顺就气不顺的时候呢，我们人体的免疫功能它会下降。这个时候呢，不光是肿瘤找上门，其他的很多疾病都会随之而来。所以呢，为了我们的健康，我们应该在遇到一些特别容易引起我们不良情绪的时候呢，我们要学会适当的要疏导、宣泄我们这种不良的情绪。比如可以采用跑步、听音乐、看电影、吃美食这种方式来舒缓我们的情绪，这样的气能顺一点。是，我们要有一个好的情绪哈。以上这些呢，都是我们刚刚说到的4种不同的气，它们都会伤害我们的肺。总之呢，还是希望大家能够引起高度的重视，我们能够从生活的方方面面预防癌症，特别是我们肺癌的发作。刚刚我们介绍了这么多那李主任，您作为我们家门口的好医生，对于未来立足家门口我们怎么能够为患者做好更多的服务呢？作为安徽的医生家门口吧，家门口就是我们服务我们的江淮父老。是所以呢，我们现在就是要让老百姓呢看得起病，能看好病，这样的话呢，能减少患者呢去外出到外省去就医。这是我们现在主要的目标就是老百姓能在家看好病。目前呢，安徽的医疗水平和医疗资源，特别是在肺癌的综合诊治方面，应该来说呢，同北上广一些先进的这个医学中心相比来说呢，逐渐的差距在缩小。事实上，这几年的进展是非常快的。比如说我们刚才提到的早期肺癌的小结节，很多观众朋友肺里发现了结节，惶惶不可终日，就是要问医生我这个结节到底是不是肺癌？实际上现在呢，还是有很多的办法的。除了我们前面看到的低剂量的 CT 的筛查，它会发现肺结节，但是我们更要搞清楚这个结节呢，它到底是良恶性，那就是我们需要运用各种各样的活检的技术，希望能够早期的把这个结节诊断清楚，避免呢过度的开刀，造成患者生活质量的下降。现在呢，在我们贲医附院呢，我们在肺癌的早期诊治方面呢，实际上还有一些特色的技术。那给大家介绍一下。比如说，我们针对这个肺外周的小结节，我们运用了一个叫导航支气管镜的技术。很多开车的观众朋友都知道导航，对，都知道导航。我们支气管镜也是有导航的。它的前端实际上带有一个定位的装置。当然事先呢，我们要给患者做一个薄层的 CT， 然后呢，我们这个非常细的支气管镜带着一个引导鞘的支气管镜会顺着我们这个导航的指引，到达这个肺结节，然后对它进行一个精准的活检，给病人一个到底是恶性还是良性的答案。这是一个就非常的精准了哈。对，未来呢还有可能呢，我们真正的实现用这种特别微创的，像导航啦、机器人支气管镜啦，实现对这种小结节不开刀，直接消融。我相信呢，在不久的未来呢，也一定会实现的，真正的微创。刚刚李主任给我们介绍了这么多我们确实现在呢，随着我们科学技术的发展，尤其是我们医疗这一块我们确实跟北上广的水平呢也是越来越接近了。那特别是在我们刚刚李主任的介绍之下，我们本身自己也有一些特色，希望在家门口能够服务好更多的老百姓让他们能够不出远门就能够保住健康。